治疗咳嗽最快的方法。如恩医生特邀专家张德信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对于咳嗽的，就是我们要真正的要止咳，其实我们给一些强效的镇咳药是很快就能镇咳的啊。但是呢，就是我们还是要强调一点，就是我们这个咳嗽什么引起的，我们能不能给予强效的镇咳药啊？当然，对于患者来讲，他可能不了解，他可能觉得，我立马把咳止住了，这个症状控制住了，那我病就好了。所以这个一定要根据他的一个咳嗽的原因，像刚才说的，如果痰比较多，我们可以用一些中效的，甚至是比较弱的这个止咳药。如果是干咳的话，影响到休息了，我们可以用一些中枢的这个镇咳药，比如说可待因啊。就是我们这个一定不能只强调说快速的止咳，而一定首先要明确咳嗽的原因是什么，以及咳嗽所伴随的痰的多少，来决定我们是否给予什么类型的止咳药，这个很重要。